山丘上的黑色丹顶鹤。哈哈，北极熊，你们太快了啦！等等我啊！好孤零，你很慢呢，下次多跟我们去运动啦。对啊，连我这个有庞大身躯的动物都比你快。狐狸，你要检讨了。那些鸟是乌鸦吗？可是好像有点大只，看起来不太像。它们往山顶的方向飞了，我们赶快去看看吧。今天又运动到了。可是你看。他们真的是好大的一只乌鸦哦！你们在胡说什么东西？我们才不是乌鸦呢，我们叫做丹顶鹤。咦，是快要濒临绝种的丹顶鹤吗？可是为什么你们是黑色的呢？我记得你们大部分的身体是白色的呀。哎，这你们就有所不知了。我们在这边生活了好久。但随着都市化的发展与扬尘，每一次飞行回来，经过隔壁城市，我的身体就会粘着许多灰色的灰尘。听说现在全球已经有92%的人口生活在环境污染超标的地区了。想一想，如果没有这些空气污染，我们其实原本是漂亮的白色羽毛。Oh my god！这里的空气污染真是太夸张了，可不是吗？而且这些从更远方飘来的 PM2.5， 因为会携带更多的有毒物质，才真的是致命的杀手呢。根据学者们的计算，汽车、摩托车、工业生产、燃煤与扬尘是当前大部分城市环境空气中颗粒物的主要污染来源，大概占了90%呢。如果我们又吸入过多空污中的 PM2.5， 还有可能导致并发癌症、心血管疾病等健康危机哦。也因为这样，全球因空气污染而死亡的人数每一年就高达880万人呢。天哪！因为人类活动所带来的污染真的是很大的危机。但许多国家已经在积极实施有效的空气污染政策了。将原本燃烧煤炭的发电厂降低排放或换成天然气，这种方式已经让空气中细颗粒的浓度平均降低了8.3%，有些表现良好的地方更是降了14.6%呢。那身为地球的一份子，我们又该怎么做呢？或许我们可以先从多搭乘公车、捷运等公共交通工具开始做起，这样就可以有效地减少城市的污染哦，并养成随手关灯、关冷气、骑脚踏车取代摩托车等等。没错，只要从自身做起，配合政府政策，就能有效降低污染。经过了多年的努力，浓厚的雾霾已渐渐散去，也让我变回白色的样貌。对了，狐狸人呢？可恶的鹅和北极熊，竟然就像我自己跑到山顶去。好险遇到好心人载我上山。喂，你们两个也太过分了吧，竟然丢下我不管。是狐狸耶，狐狸，你快点叫狐狸伯伯把摩托车熄火啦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要一起减少废气排放。没错，所以请伯伯也要把摩托车拿去定期做检验哦。然后我们要用走的下山，这样以后才能再看到白色的丹顶鹤姐姐呀。嗨，虽然真的快没力走下山了，但也只能这么做了。狐狸，走吧走吧，要爱护环境呢。小朋友们，未来的环境就交给你们继续维护喽。